MSG2 File 是一款即时通讯软件的辅助加密工具。它通过将文本、实时录音、图片、视频及其他任意类型文件加密成EAL文件，再分享到微信、QQ 等实时通讯软件。接收方仅需使用与您相同的密码，同时设置EAL文件的默认打开方式为 MSG2 File， 即可解密和查看这些消息。程序不要求网络访问权限，可放心使用。用户可以设置多个密码，切换密码即可实现与不同的人通讯。程序使用 ACE256 加密算法，配合独特文件加密格式，保护用户数据不被第三方窥视。